我苏婉晴不知道我重生了，和上一世一样，掏出50亿逼我离婚，而我没有和上一世那么恋爱脑，当场接过支票，在离婚协议上签了字，只因上一世苏婉晴为了跟贫困生在一起，一次次的开出高价让我离开，可我却死活不肯答应。随后禽兽被逼得心碎离开，远走他乡，怎料却遇上飞机失事，尸骨无存，痛失所爱的苏婉晴为了给真爱报仇，不仅弄垮了我旗下所有集团，还逼得我父母双双自杀，而被苏婉晴狠狠折磨1年的我，生命也走到了终点。在我彻底失去意识前，竟看见死而复生的禽兽哭着扑进了苏婉晴的怀里。与此同时，一道冰冷的机械声在我脑海里回响着：萧凡，苏婉晴和禽兽是这个世界天定的男女主，而你只是一个为剧情服务的恶毒男配角，你不能也不被强求不属于你的东西。现在你的剧情进入结算阶段，倒计时10、9。在睁开眼时，我发现自己没死在剧情里，反而重生了。苏婉晴的特助站在我身前，面无表情地将一张银行卡推到我面前。肖先生，这已经是我第3次代表苏总来找您谈判，这次苏总开出的价格非常丰厚，只要您放他走，您就可以获得50个亿。想到死前那道机械音，我浑身一颤，我这是回到了3年前。我答应了。听到这个回答，特助蓦然瞪大了瞳孔，声音里满是诧异。您真的想通，要还苏总自由了？我干脆利落地在协议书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随后抄出那张银行卡放进口袋里。送走特助后，我双手颤抖，眼眶泛红，连忙给父母打去电话。爸妈，你们现在去办理国外永居手续，把名下所有资产全部转移出去，我想带着你们离开这里，永远不再回来。听见我提出的请求，萧父萧母双双愣住。怎么了，萧凡？发生什么事了吗？我不知道要怎么解释重生的事情，但又急得要命，只能匆忙找了一个借口。我昨晚做了一个噩梦，梦到我们要是留在国内，会家破人亡，死无葬身之地。老两口虽然不能理解，但最后还是答应了。电话挂断后，我才擦干眼泪，心里的大石头也终于落下。直到下一秒，消失已久的苏婉晴推门而入，看着我满眼泪水的模样，脸色也冷了下来。你还是没签字，毁约的事是我不对，但50亿也足够赔偿了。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意的？听到苏婉晴笃定的口吻，我微微怔住，这才知道特助还没有把我已经同意解除包养契约的消息告知给苏婉晴。我想去解释，可苏婉晴却没给我开口的机会。苏婉晴皱了皱眉，拉着我径直出了门。你现在跟我走。一路疾驰，车停在了医院外，我被拉到急救室旁，就听见医生严肃的声音：苏小姐，肖先生的肾脏移植手术马上可以开始。我这才想起上一世自己确实遭遇过一场车祸，导致肾脏破裂，动过手术。那段时间苏婉晴一次都没回来，所以我记忆犹新。可这件事和她又没关系。苏婉晴带我过来干什么？想到这里，我突然一激灵。你带我过来是想让我给禽兽捐肾？苏婉晴扫了我一眼，声音冷淡：不是你捐，是我捐。你捐？我愈发震惊。禽兽因为车祸肾脏破裂，我配型的结果符合。你就那么爱他？是，所以我才会把你带过来。你在我眼皮底下待着，不许在这种危险关头做出任何伤害禽兽的事。说完，苏婉晴让保镖压住我，换好衣服，独自进了手术室。我麻木地坐在椅子上，心脏一抽一抽的疼。几个护士挽着手路过，聊着最近大热的电视剧。这个男二也太招人恨了，最后破产精神失常也是活该。他不知道男女主就是注定会在一起吗？我静静听着，嘴角的笑苦涩而落寞。是啊，男女主就是注定要在一起，所以重来一世，我这个恶毒配角要去过属于自己的人生。这个恶毒男配我不做了，这个剧情我也不陪他们玩了。手术成功结束，看到手术室的灯熄灭后，我站起来想离开，却被保镖按住。苏总说了，在他醒来前，你不能离开一步。我只能被迫坐下，继续等待。时间1分1秒过去，腹部忽然泛起一股绞痛，我不太舒服，可以去给我拿些肠胃炎的药，或是一杯热水吗？保镖面无表情地看着我痛苦的样子，态度坚决。不行，肖先生，不管你出现什么问题，我们都不能离开这里，这是苏总的吩咐。为了禽兽就可以不顾我的死活吗？我痛到坐不住，摔倒在地上，却只能咬着唇忍痛，意识越来越模糊。在睁开眼时，我摸到了冰冷的地板，看到我醒了，保镖例行公事般通知我，苏总已经醒了，肖先生，你现在可以去向他申请离开了。我强撑地站起来，拖着疲惫的身体走到病房外，就听见了禽兽软弱的声音：婉晴啊，你怎么看起来像生病了一样，这么虚弱？对了，你查到给我捐肾的好心人了吗？我想当面和他道谢，不然我可能就醒不过来了。苏婉晴握着勺子的手一顿，又很快恢复如常。没事，只是你在手术室里生死不明，我太紧张，所以脸色很差。捐肾的那位已经离世了，我会替你向他的亲属表达歉意，你不用担心，我已经处理好了一切。禽兽感动不已，扑进苏婉晴怀里，许是压到了苏婉晴的伤口。苏婉晴疼到脸色白了好几分，却强装镇定。禽兽没有察觉到。对了，刚刚保镖不是说萧凡哥哥肠胃炎犯了，
疼到昏迷了吗？你不去看看吗？一听到萧凡的名字，苏婉晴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80%是装病的苦肉计，不用管他。隔着窗，我静静听着，胸腔中酸涩而沉闷。我也终于明白爱与不爱的差别究竟有多大了。此时，苏婉晴推开门，迎面就碰到了我，她脸上的笑瞬间凝住了，又恢复成那副生人勿近的冷漠样子。你来干什么？又想刁难禽兽？看着苏婉晴飞速变换的脸色，我指尖颤了颤，轻吸了一口气，轻声解释着：“我来是想告诉你，我以后不会再为难禽兽，你大可以放心。”对于我说的话，苏婉晴一向是持怀疑态度，这次也不例外。你想让我放心，那就彻底结束我们的契约，放我自由。说完，苏婉晴径直转身离开，可没有听到我最后说的那句话。苏婉晴，我已经彻底放你自由了。回到家后，我简单吃了点东西，就开始收拾东西。苏婉晴的东西我一样也没有留下，连同我偷拍的苏婉晴的合照、少年时写给她的情书，还有其他杂物一起丢掉，把这座她曾以为是家的别墅彻底清理干净。那天，苏婉晴回来了，她一进门就发现了异常，四下巡视了一圈。我的东西呢？扔了。苏婉晴淡淡扫了我一眼。我不过是几天没回来，你就耍这种小性子？我扔的都是我买的，你的我一样也没动，况且你本来就很少用，就扔了。苏婉晴微微蹙起眉，语气里带着一丝冷意。我早说过，那个契约我不想遵守了，我也不想和你一辈子在一起，你好好考虑考虑，把字签了。特助还没告诉你吧？上次我的话刚说到一半，禽兽就迈着小碎步走了进来，轻声开口：“萧先生，婉晴这段时间是在医院照顾我，所以才没能回来。您要是生气怪我就好。”看着禽兽躬身致歉的样子，苏婉晴连忙皱着眉扶起禽兽。禽兽，我和他本来就只是一场利益交换，不存在真心，你也不用道歉。听到这话，我心口一颤。是啊，在苏婉晴眼里，我们之间从来就是钱来利往，所以苏婉晴才会一次次提高价码想离开，而付出过真心的，从始至终就只有自己。我看着苏婉晴望向禽兽那深情缱绻的眼眸，蓦然转身回了房间。没一会儿门被敲响，禽兽端着咖啡走来，怯生生说道：“萧先生，苏婉晴在开会，我煮了些咖啡，也为你准备了一份，顺便想和您聊聊。”你想聊什么？禽兽有些紧张地握紧手。我知道你和苏婉晴是青梅竹马，但感情这种东西是强求不来的。你用一纸契约把她绑在身边，她时时刻刻都觉得煎熬，你也求不到想要的爱，最后只会落得两败俱伤。这真的是你想看到的结果吗？我定定看着禽兽，无声地笑了笑。你是以什么立场和我说这些话？我只是和你一样深爱着苏婉晴啊，所以不想看到她被这样折磨。她不喜欢你，你的存在会让她不停地回想起最落魄、最痛苦的那段岁月。她想逃离的不仅仅是你用爱铸造起来的牢笼，还有那段黑暗的过去。她又是那么骄傲的一个人，从不会把心底的伤口施于人前，可她又无法从阴影里走出来，所以在面对你时，她的情绪才那样低沉而阴郁。我当场愣住了，第一次意识到为什么苏婉晴会那么想要逃离我的身边。是啊，我陪着苏婉晴经历了最灰暗的4年，见证了苏婉晴最狼狈的时刻。我以为这些同甘共苦的过去是孕育爱情的土壤，可对想要开始新生活的苏婉晴而言，这一切不过是挥之不去的噩梦。而苏婉晴把内心最柔软、最难言的一面都展示给了禽兽，何尝不意味着她从来没有走进过苏婉晴的世界里呢？一时间，无尽的酸楚铺天盖地般涌了上来。我不想在禽兽面前示弱，又无法控制住那些悲切的情绪，强撑着起身想离开。禽兽却以为我拒绝交流，不想放过这个机会，急急忙忙追上来想拉住我。萧先生，我只是想告诉你。话音未落，禽兽慌乱中撞倒了墙边的置物架，几个花瓶瞬间落下来，砸到了萧凡身上。禽兽吓坏了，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突然冲过来护主的狗吓得花容失色，躲在后面穷追不舍。惊慌失措之下，禽兽崴了脚，径直从楼梯上摔了下去。男人的尖叫声响彻了整栋别墅。闻声出来的苏婉晴看到这一幕，瞳孔骤然失色，她飞奔下来，将禽兽保护在自己怀里，看着禽兽额头狰狞恐怖的血口，心痛到了极点，抬起那双绯红的眼盯着楼梯上的狗，胸腔中烧起熊熊怒火。禽兽刚做完手术，身体虚弱，他又那么怕狗，你为什么要放你的狗出来伤人？我根本没想到事情会演变成这样。是他先撞倒了花瓶，蓉蓉看到我受伤才会去追他。你也知道蓉蓉平时很乖的，她又那么害怕陌生人，只是因为担心我。够了，我不想再听这些无谓的解释。既然你管不好你的狗，害得禽兽受了这么重的伤，那就把他打死，免得以后再惹是非。苏婉晴根本不听我的解释，直接叫来了保镖，要他们将狗打死。她被打得满身都是血，拼尽全力蹬着腿想要挣脱出来，保镖根本控制不住，手蓦然一松，下一秒蓉蓉就从2楼的走廊摔到了1楼的大理石地板上。蓉蓉看到这一幕，我整个人都崩溃了，抱着她渐渐冰冷的尸体，语气里是无尽的绝望。你恨我就恨我，为什么要那么狠心，非要置她于死地？她明明什么都没有做错。而此刻，
苏婉晴满心满眼只有昏迷过去的禽兽，她冷冷看了他一眼。他是没有错，因为一切都错在你。你以为他替你死了，你就可以逃脱惩罚？我告诉你，我绝对不会让禽兽白白受罪。说完，苏婉晴叫来保镖，吩咐了几声，救护车的声音渐渐宁静。她再顾不上其他，带着禽兽就离开了。悲痛之际，萧父萧母的电话打过来。小凡，我和妈妈已经把国内的资产都转移出去了，移民手续也提交了，下周审批就下来了。你确定真的要移民出国吗？苏婉晴呢？你不是很喜欢她吗？萧凡漠然地看着头顶的白墙，声音像一潭死水，不起波澜。我这辈子永远都不会再喜欢苏婉晴。话音未落，苏婉晴就推开门，神色复杂地看过来。不喜欢我了？那你为什么要伤害禽兽？为什么要频频装病吸引我的注意力？为什么不肯签下那份契约书？面对苏婉晴这带着嘲讽的质问，我垂下眼，嘶哑的声音里带着说不尽的疲惫。我说的每一句都是实话，不喜欢你是真的，生病也是真，还有你梦寐以求的契约书，我已经签了。可他却以为我是在撒谎。几天后，我刚准备回家，却在楼下碰到了苏婉清。我看到她刚想要走，却被叫住了。解除包养契约的事情你还没考虑好，还是对价格不满意？到底要多少钱？你可以直说。一次又一次，我已经失去了和他解释的欲望。我也想问问你，在你眼里，我这个人连同你我这10几年的情分，是用这笔钱就可以彻底打发了吗？我拿了你的钱，你我这辈子就划清界限，永远不必再来往了，是吗？几句话把苏婉晴问得沉默，她定定看着我，眼底慢慢浮现出一些难以言明的复杂情绪。她想告诉萧凡，自己只是想结束这段不正常的关系，并不是要和他断绝联系。可看见刚从卫生间里出来的禽兽，到嘴边的话又咽了回去。她只说了一个字，传达出来的意思却截然不同。是。亲耳听见她承认，我还是有些压抑沉闷，但很快就调整好了心情。我轻点了下头。我知道了，你放心，我会如你所愿，5天后你就会得到你想要的一切。回到家后，我把名下最后一点资产也都清理了。夜里下起暴雨，我正在收拾行李，突然听见了一阵急促的叩门声。打开门，就看到了浑身淋得湿透的禽兽哭着跪倒在我面前。萧先生，苏婉晴今天昏倒，被送进急救室，可因为我不是她的家属，不能在抢救通知书上签字，只能想办法联系她在国外的小姨，差点害得她错过最佳救援时间。她现在还在 ICU 里，你也知道她父母都去世了，身边一个亲近的人也没有。我求你了，求你解除契约，放她自由好不好？我想成为她的丈夫，不想在这种危急关头什么也做不了，只能眼睁睁看着她等死。面对禽兽的哀求，我想起上一世，这个时候苏婉晴也生了重病，我衣不解带，日夜不歇地照顾她几天几夜，累得直不起腰。可苏婉晴醒来后，却因为我在情急之下吼了禽兽几句就动了怒，将我赶了出去。所以这一次我没有再去自讨没趣，只当不知情。秦先生，你喜欢看偶像剧吗？剧里的高富帅男主和小白花女主一见钟情后，往往都要经历很多考验才能修成正果。你和苏婉晴也是如此，可无论你们会经历何种意外，哪怕有像我这样的配角从中作梗，也不会阻止你们双向奔赴。所以你不用担心苏婉晴的安危，你是她命中注定的丈夫，会和她白首偕老，相守一生，而我不会再为你们制造任何阻碍。你要的东西我早给苏婉晴了，请回去吧。雨下了一整夜，第二天我下楼才发现禽兽没有离开，而是在院子里跪了一夜。看见他这副虚弱的模样，我也吓了一跳，想上前扶住他，可我刚伸出手，就被赶来的苏婉晴推开了。他抬手摸到禽兽滚烫的额头后，再看向我的眼神瞬间变得锐利而冰冷。萧凡，他从没有得罪过你，这么大的雨，你让他跪了一夜，你的心怎么这么狠？面对苏婉晴愤怒的斥责，我的手攥紧成拳，声音里充斥着深深的无力感。跟我无关，昨晚我就让他回去了，是他一声不吭的跪了几个小时。好一个和你无关！禽兽现在昏迷了，你想找什么借口就找什么借口，他一句也不能辩驳。可你做了什么，你心里清楚，我也清楚，所以你不用找这些似是而非的理由。你最好祈祷禽兽不会出什么事，不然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苏婉晴疾言厉色的斥责完，就带着禽兽往医院赶。他还叫来人把我也强行带上了车。一路上，苏婉晴不停催促着司机，等转过一个路口，司机猛踩着油门，没有注意到斜后方突然出现的那辆跑车。下一秒，2辆车径直撞上，我坐在副驾驶，受到的冲击最严重。昏迷之前，我看见破碎的车窗外，苏婉晴扶着满身是血的禽兽离开的背影。迷迷糊糊间，我听到了救护车的鸣笛和医生急切的声音。这位伤者动脉受损，需要立刻进行手术，不然可能有生命危险。这位女士，你确定要先抢救那位高烧的患者吗？他身上没有致命伤，晚一点治疗不会有任何危险。苏婉晴的声音隔着门落入我的耳中，成了我在失去意识前最后听见的声响。我只要禽兽平安，不管萧凡伤成什么样，都必须先救禽兽，其他人的死活跟我没有关系。再次醒来，就看见了哭得满脸都是泪的父母。小凡，医生说你差点就不回来了，我和你妈妈吓得心脏病都要犯了，还好你没事。这次你伤得这么重，我们推迟1个月再出国好不好？回想起重生后发生的这一切，我依然心有余悸。爸妈不推迟，
欧洲那边医疗条件也很好，去那边休养吧。我们还是按照原定计划，明天下午就出发。最后一天，我拿起手机，默默把苏婉晴的所有联系方式全部删除。做完这一切后，父母打来电话，说马上到医院了。护工扶着我坐上轮椅，推着我离开了病房。电梯门打开的一瞬间，我看到了苏婉晴的特助。特助打了个招呼致意，举起了手里的文件夹，语气疏离而客气。肖先生，上次您签完字后，我就临时出差了半个月，这份协议还没来得及提交，您放心，我现在就转交给苏总。我刚要说话，就听见身后传来了苏婉晴的声音。这是第几次了，他还不肯签字？特助愣了愣，刚要开口就被我打断了。你自己看吧。我一边说着，一边拿走了特助手里的文件夹，亲自递到苏婉晴手里。看着我面无表情的样子和特助欲言又止的神色，苏婉晴眼里闪过一丝怀疑。她刚要翻开这份契约，手机就响了。婉晴，你去哪了？护士说你该去检查了，快回来。翻到一半的扉页蓦然合上，苏婉晴把文件夹塞回特助手里。不必看了，我知道他肯定没签，下一次重新拟定一份合同，把价码提到30倍。吩咐完，他又把目光转移到了我身上，语气凝重而急促。这是我第4次加码，希望这一次你不要让我失望。说完，他径直转过身往 VIP 病房而去。特助一脸茫然地看向萧凡。肖先生，这……我听见了禽兽的声音，知道苏婉晴是忙着去陪心上人。他看着苏婉晴远去的背影，露出一个释怀的笑容。除了禽兽，这世界的一切对他而言都无关紧要。我放他自由的事，下次他想听的时候，你再告诉他吧。叮的一声，电梯门打开了，父母笑着走到我身边，替我披上一件大衣，推着我离开了医院，前往机场。登机前，我拿出那3张飞机票，笑着看向父母。爸妈，我们都忘掉过去，重新开始新的生活吧。这一次，我不想再做配角了，我要做我人生中唯一的、无可替代的那个主角。另一边，苏婉晴柔声哄着面前哭泣的禽兽。乖，医生不是说了，慢慢调养的话，检查数据会恢复正常吗？禽兽点了点头，抱住苏婉晴，他眼眶湿润。婉晴，我会好好照顾你，让你快点康复的。二人紧紧相拥在一起，仿佛世间一切都无法将他们分开。一个叩门声打断了二人甜蜜的相拥。苏总，这份契约合同还未转交给你。苏婉晴接过特助递来的文件夹，随意的翻开。他不是还没有签字吗？交给我干什么？苏婉晴翻到最后一页，看着末尾熟悉的字迹，怔在了原地。婉晴，怎么了？一旁的禽兽凑了过来，也同样看到了萧凡的签名。苏婉晴看着签名末尾的日期，攥着文件夹边沿的手指骨节泛白。他签了。苏婉晴的手微微颤抖，她略微茫然地看向特助。苏总，肖先生半个月前就已经签字，收下了银行卡。听到这话的禽兽欣喜若狂地抱住了苏婉晴。太好了，婉晴，我们终于可以在一起了。苏婉晴却没有他意料中那般欣喜，她的手微微颤抖，手中的文件夹啪地砸到了医院的地板上。你是说他真的签字了？面前的特助面露惶然。是的，苏总，半个月前肖先生在我面前亲自签下的。特助看着面前神情正然的苏婉晴，惶恐地补充道：苏总，请放心，签名已经经过法务部公证，已经具有法律效力。既然如此，那我也就与他两清了。苏婉晴闻言，将文件夹狠狠甩到特助怀中，不知为何，她心中略微一空。婉晴，禽兽眼中含泪，泪珠挂在她扬起的笑靥旁。苏婉晴坐在她腿上。禽兽，我们终于可以在一起了。苏婉晴牵着禽兽回到别墅内，禽兽面上不住的担忧。婉晴，你将我带回来，肖先生会不会生气？他敢，你才是往后伴我余生的人，名正言顺的老公。他萧凡算什么？不让他搬出去，已经是我念在旧日情谊上了。苏婉晴输入开锁密码，将别墅的门打开。她轻柔地牵过禽兽的手，温柔地对他说：禽兽，你搬入主卧，我会让萧凡将他的东西搬入次卧。她捏了捏禽兽的手心，安抚着他。苏婉晴推门而入，待她看清屋内的情景时，顿住了脚步。婉晴，你怎么了？禽兽望着身旁明显怔住的苏婉晴，苏婉晴缓神片刻，对禽兽笑道：没什么，禽兽快进来吧，这里以后就是你的家了。苏婉晴将禽兽领上2楼，她正欲推开主卧的门，叫我赶紧搬到次卧，却不料待她推开门后，她彻底怔在了原地。曾经的主卧内，床上摆满了我的各色手办，床头摆着我偷拍的苏婉晴的相片，床头柜上我也习惯布置上插满鲜花的花瓶。然而苏婉晴面前的卧室内空空荡荡。苏婉晴猛地上前，拉开空无一物的书桌的抽屉，原本放满情书的抽屉内空无一物。她拉开衣柜，却发现原本属于我的衣服全部消失不见，只剩下零星几件苏婉晴自己的衣服。苏婉晴面露不愉，她喊来别墅内的女仆。萧先生的东西去哪里了？女仆面露诧异。苏总，今早萧先生的父母就来取走了萧先生最后的行李，说是他们要搬去国外了。您不知道这件事吗？苏婉晴的双手勉力撑在书桌上，她的唇边扯出一抹笑。算他知趣，自己提前搬走了。禽兽上前抱住书桌前的苏婉晴，语气中充满喜悦。婉晴，太好了，我们之间终于没有任何阻碍了。苏婉晴恍然惊醒，
他转身抱住禽兽。禽兽，我们终于等到这一天了。苏婉晴的头埋在禽兽的颈间。我真的太开心了，这一切都太顺利了。禽兽有你在我身边就好，其他一切我都不需要。魔都最大的游乐园内，禽兽坏笑着指向远处的名为幽灵公馆的鬼屋。婉晴，要不要挑战一下？苏婉晴点点头，撒娇道：“你就知道做坏事。”他与禽兽走入幽灵公馆，二人没入黑暗之中。随着二人在其中前行，恐怖的人偶与机关蹦跳至二人眼前。苏婉晴尖叫着扑入禽兽的怀中，整个人瑟瑟发抖着。婉晴，禽兽紧紧攥住苏婉晴的衣角，让她紧紧贴住自己前进。他却没有注意到苏婉晴手指微拳，手心冰凉。苏婉晴在强行忍耐自己内心的恐惧。自从他父母在他熟睡时跳楼后，苏婉晴深深惧怕上了夜晚与黑暗。我知道他隐秘的创伤，每到夜色降临时，总是为他亮起一盏暖色的灯。不怕鬼的我，为了体谅他，也在未去过鬼屋之类的地方。如果是萧凡，一定不会带我来鬼屋吧？苏婉晴脑中骤然浮现出这个想法，她吓了一跳，慌忙甩开禽兽。苏婉晴攥紧禽兽的手，我们离开吧。被吓得不轻的禽兽连连点头。婉晴，你没事吧？站在日光下的禽兽面带忧色地看着面色惨白的苏婉晴。苏婉晴摇了摇头，虚弱地回道：“禽兽，我没事，你不要担心我。”禽兽将苏婉晴拉到露天咖啡馆的座椅上，让她休息片刻。苏婉晴，你等等我。禽兽跑到一旁的冰淇淋车前，半晌，他给苏婉晴递来一只巧克力冰淇淋。苏婉晴，你是不是有点中暑了？禽兽将冰淇淋递到他的唇畔，关切地看着他。苏婉晴只好接过，慢慢地吃着。其实自从他家破产，父母离世后，他为了还债，没日没夜地在外打工，有时甚至一整天不吃饭。久而久之，苏婉晴落下了极其严重的胃病，这点也只有我知道。也因此，我从未让他碰过任何生冷的食物。如果是萧凡，这时候一定会抢过我手中的冰淇淋，生气地警告着我。苏婉晴心中不免落寞。婉晴，禽兽的手抚上她的额头，你是不是不舒服了？婉晴，你怎么了？苏婉晴将手中的冰淇淋递给禽兽。抱歉，禽兽，我实在是有些吃不下。禽兽蹙起眉头。苏婉晴，你到底怎么了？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看着爱人担忧的神色，他摇摇头。苏婉晴又怎能讲？怎么讲得清楚？那段他最想逃避的黑暗岁月，在他的肉体与灵魂上烙下不可磨灭的痕迹，连同萧凡，那个他拼命想要逃开的人，也总是出现在他的脑海中，无法彻底忘却。晚上，苏婉晴睡得极度不安稳，梦境之中，她仿佛悬浮在空中，一切尽收眼底。她看到医院走廊内的我，痛苦地捂住腹部，像冷漠的保镖祈求药物不得，面色惨白地晕倒在冰凉的地砖上。她看到我听到禽兽的话，后退中被花瓶砸得浑身是血，在角落中安静的蓉蓉急切地冲过来，禽兽才连连后退，不小心崴了脚。他看到我耐心劝解禽兽后关门离开，门外的禽兽却跪了一夜。不知情的我被他斥责，在车祸中奄奄一息的我却被他残忍丢下，险些丧命。随后就是单薄的我站在舷梯上，不带留恋的转头而去。我离开前薄唇翕动，仿佛在对着远处说道：“再见，苏婉晴。”苏婉晴在一身冷汗中惊醒，她面色惨白，冷汗打湿了她的睡衣。一道冰冷的机械音在苏婉晴的脑海里响起：“警告！警告！女主即将脱离剧情轨道，请求加强控制，请求加强控制。”什么女主？什么剧情？控制谁？萧凡。苏婉晴在彻底失去意识前，微弱的身影也未曾落入任何人的耳畔。几个小时后，苏婉晴睁开双眼，面前是刺目的天花板。苏婉晴，苏婉晴。守在床边的禽兽看见她睁开了双眼，激动地扑在她的怀中。禽兽。苏婉晴勉力地抱住怀中不停流泪的人，轻轻安慰着她。苏婉晴，你总算醒了。禽兽扬起哭花的脸，满脸忧色地看着苏婉晴。不要哭了，禽兽。苏婉晴冰凉的指尖为禽兽擦去泪水。不知为何，看着面前的禽兽，苏婉晴却只觉得心中空荡荡的，有什么重要的人被她遗忘了，她却怎么也想不起来。苏婉晴眉心一阵酸痛，她此刻只想一个人安静一下。禽兽，你不要担心我了，快去休息一下。禽兽明显怔了一瞬。婉晴，你不要我陪你了吗？禽兽，我没事，只要休息一会就好了。倒是你昨夜陪了我那么久，你要是为了我把身体熬坏，我会心疼的。苏婉晴好说歹说，终于将禽兽劝了回去。她合上双眼，努力去回想那似乎被她遗忘的重要的人。渐渐的，她沉入梦中。萧凡。苏婉晴猛地睁开双眼，惊喊出声：“萧凡！”禽兽不可置信地望着苏婉晴，向后退了几步。禽兽。苏婉晴抱住禽兽的腰：“不是的，禽兽，你听我解释。”禽兽双眸通红，言语中夹杂哭腔：“那是为什么？你告诉我。”不是的，不是的。苏婉晴慌忙用手擦去禽兽溢出的泪水。不是的。苏婉晴略带绝望地抬起头，她控制不住地想起另外一个男人的身影。萧凡。冰冷的电子音再度响彻在苏婉晴的脑海中：“警告！警告！控制无效！控制无效！女主脱离剧情轨道！女主脱离剧情轨道！”禽兽推着苏婉晴走出医院，二人之间异常沉默。自从那天苏婉晴不小心喊出萧凡的名字后，二人之间的关系便落入了尴尬的境地。苏婉晴痛苦地合上眼，她
他愈发无法控制自己想起萧凡，那些曾经对萧凡做过的事，如同潮水般涌上心头，愧疚与思念如洪水决堤般泻除。每回忆一次，他的心就像被刀割一次。苏婉晴拿出手机联系了特助，调查一下萧凡移民的国家，以及他现在在哪里。手机那端的特助微微诧异：“萧凡先生吗？”苏婉晴沉默半晌，出声回道：“是。”他挂断电话，扶着床沿支撑着起身。萧凡，对不起，萧凡，真的对不起。手机铃声骤然响起，苏婉晴点开接听键。苏总，我们已经调查到萧先生的行踪，全家移民欧洲，包括企业与国内资产。苏婉晴的心猛地一紧，特助继续说道：“萧先生现在在罗马度假，侦探拍到的照片已发送至您的手机。”苏婉晴挂断电话，点开照片，画面上的萧凡笑得灿烂，身旁有一位貌似混血儿的女人沈幼楚牵着他的手，他心里涌起巨大的不悦与痛苦，快速地浏览着照片。夜色中，沈幼楚牵着萧凡翩翩起舞，二人紧紧贴在一起，十分亲密。沈幼楚吻上江晨的脸颊，紧紧抱着他。咣当，苏婉晴手中的手机砸在地板上，她痛苦地呜咽着，面前突然出现一双穿着拖鞋的脚。婉晴，禽兽捡起手机，看向手机上的画面，都是萧凡。苏婉晴，禽兽不可置信地看着跪在地上呜咽的苏婉晴。你是不是爱上萧凡了？你说话。禽兽跪坐在地，摇晃着苏婉晴，止不住的流泪。苏婉晴薄唇翕动久久，她才缓缓回道：“是我爱上萧凡了。”苏婉晴想起了那两道奇怪的电子音，莫非她与禽兽是女主与男主，而身为女主的她爱上了萧凡，就是她脱离了原先的剧情。苏婉晴垂下眼，突然大笑起来。原来所有的一切，苏氏的破产，父母的死亡，我对萧凡莫名的怨恨，对禽兽的一见钟情，都只是出自于某个人笔下的剧情吗？那道电子音又在她脑中响起。女主，你已经意识到了你所处世界的真相，请你履行作为女主的义务，回到禽兽身边，否则……什么？苏婉晴眯起眼睛，冷冷地笑着。否则，你将作为无法纠正的数据被抹除。你的身体日渐虚弱，也是系统调控的结果。苏婉晴大笑起来。你们捆绑了我这么久还不够吗？还要将我抹除？系统沉默片刻。苏婉晴，你知道为什么一直不肯签字的萧凡突然签了字吗？苏婉晴愣着片刻，暴喝道：“为什么？”最先意识到世界真相的人不是你，而是萧凡。但是他也不是像你这样彻底认清真相，只是他太过执着于你不肯放手，所以导致了剧情的偏移。系统继续解释道：“他在应该离开的剧情节点没有离开，导致后续禽兽错误地走上了萧凡的剧情轨道，心碎离开，远走异国他乡。你为了给禽兽报仇，强迫萧父萧母双双自杀，萧凡也被你折磨致死。”苏婉晴的眼角猩红，听着萧凡被他折磨致死的描述，她的心剧烈地痛了起来。于是我将正确的剧情轨迹告诉了他，意图纠正剧情，却未料到女主你出现了偏差，且多次纠正无效。系统的语气中充满无奈。如果你回到禽兽身边，或许还有纠正的机会。不可能。苏婉晴的唇间溢出狠厉的自觉。我不会再被你继续束缚，我要拥有自己的人生。苏婉晴，不可能的。系统冷冷地回复道：“当你作为女主被创作出来，就不允许拥有独立的想法。若你继续肆意妄为，这个世界会持续崩坏，最后你也会消失。”萧凡呢？苏婉晴沉默片刻，突然问道：“萧凡将成为新的男主，过上自己选择的生活。”苏婉晴闻言吐出一口气。若是这样，那我就更不会回到禽兽那里，我会继续追随我真实的感情，爱着萧凡。系统见劝解苏婉晴无效，不再过多言语。既然你已经做出了不可撼动的选择，那我就不会再出现了。留下最后一句，系统不再出现。萧凡，苏婉晴攥紧垂在身侧的手。既然如此，我会对你坦白我真正的心意。坐在海边的小酒馆，我与沈幼楚相视无言，面前的沈幼楚笑得格外温柔，认真地看着萧凡。请问萧先生可以成为我的男朋友吗？我笑着点头。此时此刻，我只听从自己真正的心声。不可以！浑身湿透的苏婉晴攥住我的手腕，沈幼楚猛地站起，愤怒地看着苏婉晴。你放开他！苏婉晴却仍是转向我。萧凡，我已经知道了一切。我和禽兽只是剧情设定，其实我真正爱的人一直是你。沈幼楚愤怒的眼神转为诧异，随后转为对苏婉晴的同情。你是不是疯了？沈幼楚拽住苏婉晴的前襟，苏婉晴还只是看着萧凡。萧凡，系统将一切都告诉我了，对不起，我会好好补偿你的。之前对禽兽的感情都是剧情要求的，但其实我也爱着你。我眼中闪过一丝鄙夷。苏婉晴，你为什么认定我还会爱你？苏婉晴定定地看着我。你离开我是因为剧情的束缚，方才系统对我说他不会再出现了，没有任何东西阻碍我们了。我摇了摇头。我离开你只是因为我死心了。我走到沈幼楚身边，牵住他的手。我爱了你15年，你也推开了我15年，现在我有了新的生活，有了新的爱人，你却又跑回来，
让我继续爱你。看着苏婉晴褪尽血色的脸，我面上闪过一丝讥讽。苏婉晴，我不爱你了，请你离开我的生活，不要再来了。沈右楚见状，松开了苏婉晴。或许我对于曾经的你和萧凡来说只是一个外人，但如今他选择了我，走进了我的生活，我就不能再置身事外。沈右楚的双眸仿佛结了层冰。这是最后一次，我请你离开。如果你再来打扰我们的生活，那就不是这么简单就可以结束的啦。沈右楚握住我的手，与我并肩离开。苏婉晴站在原地一动不动，她的指尖明明还留有萧凡的余温，但却再也走不到他的身边了。原来当初他扶着禽兽离开，独留他躺在血泊中，他当时的心竟然是这么痛。原来这一次他彻底的失去萧凡了。